爱笑，很乐观啊，很乐观、啊。我知道他很热情，很投入，然后对朋友，其实他个性很像男孩子，没有心机对人这样子，然后个性呢也很温和这样子，然后也多才多艺。因为他喜欢穿有花的衣服啊，然后他写的东西呢，也是属于那种比较花俏的哈、啊。但是虽然花俏，不代表没有深度啊。我先拍一个 top 的那个高脚。高脚，高脚，高脚。好，当然这样可以了啊。可以来。好，我们正式来。来。知名电视编剧岳青青，娇小的身影穿梭在忙碌的拍摄现场。他沉稳地和工作人员沟通拍摄细节，为了完美呈现自己的剧本创意，他勇敢挑战自己成为广告导演。尽管是出生之犊，却是架势十足。有一个动作你记得吗？那个 ground to take， 拉一个，我这样进来对不对？我这样进来之后，我转，第一个动作镜头啪。曾经是芭蕾舞者的岳青青，利落熟练地为演员编排舞蹈动作，同时也构思着广告画面的呈现。如此才华洋溢的她，堪称是纵横传播圈与艺文界的全方位才女。今天的这位来宾，他是隐没在电视戏剧画面后面的那个创业头子，他是电视剧的编剧，那后来也跨足做电影的监制，但是你看到她本人是一个甜美可爱爱做梦的女孩子，她怎么样去执着地完成她的梦想？今天要来听听岳青青的故事。青青你好。你好，你好。哎，我们先让大家了解一下，毕竟你是那个戏剧哦，那些明星偶像背后的那个人嘛，对不对？所以其实应该从戏剧来了解一下你到底写过什么。就是最早期我写过武侠剧，然后偶像剧，像那个偷龙转凤啊，然后像那个天下第一媒婆，我爱芙蓉姐，然后写过海豚爱上猫，写过等待飞鱼，有很多，所以现在想不起来。看到你的脸在写，觉得那浪漫爱情剧 OK， 那武侠剧你也写哦？对啊，我写武侠剧，我超爱幻想的，天马行空的，天马行空，想很多秘诀啊什么的都 OK 这样子。哦，真的、哦，嗯，所以你当初怎么电视这个闯进电视圈的？其实是误打误撞，在那个我们是戏剧系的嘛，那戏剧系的时候，就是学长就说要打工啊，然后找打工的机会，然后他就说，哎，青青你常写东西啊，你要不要来去电视台写那种短剧？但一集那时候才几千块啦，那我就说好，几千块对学生来讲很多耶。那时候你几岁？那时候好像十九二十岁左右，十九二十岁左右你就闯进了电视编剧圈。对，你从小品开始写起，对不对？小品开始，然后慢慢呢，慢慢的就有机会跟李岳峰导演写那个八点档连续剧，一跳就跳到八点档。潘迎紫那时候复出的第一档戏、哦，对，再次复出的。啊，二十岁的小女生要写潘迎紫的戏哦？反正只是顶多被骂而已，有学习的机会我当然要。嗯嗯，然后我就去跟他见面，后来他跟我聊了之后，那你写一集，写几场戏给我看看。写完之后呢，他就跟我们的统筹小亮哥就说：“哎，这青青可以教，可以带。”嗯，对。结果这个踏脚石一踏上去，哎，不得了哦！你后来是真的还蛮夯的哈。后来遇到林瑞阳大哥，这一路就从台湾写到大陆啊。对，然后在大陆写了好几档戏，然后再红回台湾。哦，对啊，啊，对啊，没有人家说你怎么找一个小女生来写这个东西？有讲过哎，其实那时候很多编剧都很大牌啊，都五十几岁，他们写那种武侠剧，好的真的很好，都会教。可是有一些那种上不上下不下的编剧，就是他会，就会说，哎，他凭什么写？为什么制作人对你特别好？嗯，然后为什么每次都是你可以写到几集的戏？因为一档戏通常不可能是一个编剧完成的啦，都可能是两到三个编剧。那可能你分的集数多，他就说你为什么你可以写到十五集？哦，那为什么我只能写到两集？人家讲你这些，你是有办法挡回去的。对，然后我都会用幽默开玩笑的方式。你怎么开玩笑？对啊，我就说阿伯啦，就是因为我比较闲呐。哦，就不要伤大哥哥大姐姐的心啊。我时间比较多，对啊。而且我酬劳比较低，哦，好识时务哦，好聪明的小女生哦，能够混得那么好，对啊，跟后来价码越来越高，
价码一定要越来越高，价码越来越高是让我越来越有成就感的，对的一个奖励嘛。对对对，所以你后来也就赚了不少钱，很年轻的时候赚了好几百万，就开了蛮好的车。对啊，25岁我就已经赚了好几百万，开了很好的车，然后就买名牌啊什么啊，然后请朋友吃饭啊，超级海派。那时候的岳青青啊，是同侪们相当眼红的对象，自己呢是一个处在掌声不断、夸赞不断的环境里面。嗯，哦，那个时候有一点这个少年得志的，的感觉，对不对？会啊，就一定会啊，就觉得哦，我25岁就做到人家可能35岁做才做得到的事情。在创作上有着丰沛能量的岳青青，笔下的故事源源不绝，细腻而显练的文风获得业界高度的尊重与赏识。待人亲切并乐于付出的他，尽管身处在复杂多变的传播圈，始终单纯相信人性的真善美，因而让他历经了不少挫败。他最少有10本里面，就10个案子里面有5个案子他是拿不到钱的，他是白写的。他就是很努力的去答应别人，然后很努力的家里就完成他的创作，然后很努力的把他东西给呈现给别人的时候，那个时候的时空条件可能就换了，因为别人承诺他的事到那个时候就没有了。他是很容易相信别人的人，那同时也愿意先投资下去的人，付之于感情的人，那最后免不了有时候会失望嘛。那这个失望他以笑容就淹死过去了，但是我们知道他其实是很不舒服的或很难过的。快，我觉得他很快，但是我觉得太快不好。应该就是也许是很多的因为生活方面所影响到必须要快才能够过生活这样子。但是我觉得他有本事写剧本，可是需要花时间酝酿的时候就不要省那个时间，就再多一点时间去酝酿的话，那个东西除了有创意有想法很有趣以外，还可以更深层一点点这样子。我觉得他有天分啊，可是建议他再慢一点，再慢一点。等待飞鱼那个时候，他的小说然后改编成剧本，然后到我们奇妙的旅程，然后后面的一些作品，你就感觉他非常非常细腻。那细腻到是他观察到是人性，他从人性的观点去看事情的时候，很多作家或很多编剧是可能常常会随波逐流，可能现在爱情啊就是那种很激烈的或者是很外放的爱，但他那种感情是很细腻的，让你收在里面，然后你会细细去品尝。其实能够真正了解自己是一件蛮好的事情，因为很多人都会说少年得志大不幸，因为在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有很多的人生历练，你还没有真的去找出自己的问题啊，或者说去面对自己力量的来源。但是你曾经也形容过在这个环境里面其实还是有一些打击的，是有些东西让你必须往里面去寻找的，不是从外面去寻求的嘛。你的部落格会写这样的东西，其实让我有点惊讶，因为这个感觉真的蛮可怕的。编剧所站的地方没有墙壁，你得顶得住，后脚一退可能是悬崖峭壁，前脚一踩可能是万丈深渊，左右边也没有杆子让你抓，上面也没有柱子供你攀爬，你就只能站在顶上任狂风吹着，冷冷的吹着。这仿佛是那个邦剧张品之前的那个感觉。哇，我写过，可见我当时的情绪是这样，我都已经忘了我写那一段是怎样。是你这个工作没保障吗？还是你不是很顺利吗？对，我本来想说一直可以很顺利很顺利，然后扬名国际之类的，可是就会发现前面的美丽其实有很多是虚伪的包装，你看不见的。那种华丽的果实底下其实是恶果，你是看不见的。最恐怖的就是那种你写了很辛苦，可上面名字是制作人名字，编剧是写制作人的名字，而你也无名也无份也没钱，
也没钱，也没钱。你做白宫啊？做白宫。其实你之前已经有这么多资历的基础和名声，都会被剥削哦。会被剥削，因为那时候感觉世界很混乱，怎么搞的都是黑暗面，感觉都是乌云，然后你看不见彩虹。那在那个当下，你就觉得哇，这是什么世界啊？那有些编剧就默然的，就是默默的就去做。那编剧默默去做，我就觉得说，这个是我们的权利，我们应该要争取，为什么不争取？那编剧都没讲，所以你会去争取了？对，他说：“青青，那你去讲。”我去讲，我就变黑名单。哎，我不知道，我就傻傻的啊。那我就去讲，讲完之后，制作人就说：“那好，青青，那没关系，你的意见我知道了。”隔天他就会请企划，就说叫我不要去开会了，他们换编剧，就从剧组里面踢出来了。对对对，我就被换掉这样子。那我就觉得很生气啊，怎么可以这样？然后我就开始打电话联合其他的编剧说：“那好，那我们一起不要写，一起罢工。”然后有一个编剧就跟我讲：“你以为这是好莱坞啊？你罢工谁理你？他们可以找写手啊，找那种学院派的，学院派的就很想要有机会，刚毕业的，他们没机会，他就给他分场，叫他写对白，他们在修，那顶多一集才几千块。”比你这几万块的好搞，就写着写着呢，对，就自己来搞，说那我来当制作人。对啊，你真的是小孩开大车。哎，是啊，想说你别人要剽窃我，我就自己来搞，对不对？对，他们就是说，如果你编剧有一些 idea 好的一个东西的话，你递的那个 proposal 去给一些制片公司或者是电影公司，对对对，他们 OK 的话，他们会全程来请你参与制作这部戏，并且请你写剧本这样。我专门是走好莱坞路线的，结果不是一样，不 work 在台湾。然后你很多的企划案会被盗用，然后他们看见你的点子之后，他不会找你，他会找写手写，他省钱，然后把剧名稍微改一个字或两个字，然后剧名的名字，譬如说李金玉、岳青青，他改成金玉李、青青岳之类的，就是把它修饰完之后。可以做到这么明显哦？这么明显啊！常常就有人打电话，请你的剧。不是你名字，我说哦，对，那个又被盗用，对啊，所以常常发生这样的情况，常常发生，所以才惹到我说，那我自己来做戏啊，对对，既然兜售不成，那我就自己来当 producer。电视台的总监就说，哎，你这个戏不错，这个戏非常有卖点，然后对大陆来讲，两岸来讲的确很好的题材，那要不你要不要跟另外一个制作人合作？那我就说我去想想，因为我还有其他的工作伙伴，我要问问他们的意见。然后问过之后，他就说：“哎，你不要跟那个总监所提的那个制作人合作，他常欠编剧钱，你有欠工作人员钱。”我说：“那不行，因为我就是因为这样才要自己出来做戏的。”后来我就跟他拒绝说：“这个可能我自己跟我的 team 要做，然后这件事情想先搁着。”不到一个月的时间，就有人打电话给我：“青青，你赶快看报纸，今天的报纸。”一看，我的剧啊被那个制作人说要拍，还开记者会，这是有点明目张胆了，因为都已经摊开台面，都跟长官谈过了。对，然后我非常非常那种感受到，我觉得世界上最恐怖的罪就是偷窃，那个是最能够把人家打击到谷底的，那个是我的创意，我的智慧，你怎么可以偷走？结果后来我就看见，隔三个月后，他在海峡的对岸召开记者会，这个制作人说要拍。说央台要播出，我说哇塞，你看我的戏真的，我那时候只是觉得哇，你看我的戏真棒，连央台都要播出，表示我那个点子多棒。我这辈子从来没跟人家借过钱呢，我等于是当天晚上我就要去找人家周转那个钱呢，我才有办法给剧组哎，然后又不能让演员让剧组知道，因为没有安全感，他们就会怕那个士气会低落嘛。喜爱艺术的岳青青有着敏锐独特的感受力，学习力强的他广泛延伸触角，内化为创作的养分。他就是一个全方位的编剧，我想这跟他的养成教育有关系了，因为他在学校的时候他学的是这样的东西，
那同时他有一个跟别人尤其不一样啊，他这个任何事他感恩，他会感谢主，感谢主对我们来讲就是感恩了啊。那他一旦知道感恩之后，他所拥有的东西他就很珍惜啊。他会的东西呢，他不会特别卖弄，他会去找很多的资料去充实他自己。岳青青的艺术养成归功于母亲一路以来的全力栽培，家人的支持是他努力向前的动力。他很担心他的母亲，然后希望他母亲健康一点，不要担心他母亲这一痛那一痛啊，然后年纪大了我还，然后他常跟我讲说，我现在母亲年纪那么大了，我还没有赚到钱好好的孝顺他，我希望母亲能够健康一点，然后活久一点，然后让我报答他的父，这是母爱这样子。他是这样讲啊，就讲到流眼泪，因为他觉得他自己成功的速度太慢，就是也不是很看重钱，但是他觉得赚钱是为了要去报答母亲，让母亲环游世界啊，买好的房子给他住啊，给他吃更好的东西这样子，这是他的愿望。我们先来看看像你这样的一个敢说敢言，而且勇于做梦而起而立行的一个勇敢女生。其实你长大的过程里面是一个备受呵护的小公主。嗯，我到12岁才会绑鞋带，因为鞋带都是有阿姨在绑，有保姆在带，然后自己都不愁吃不愁穿，所以是被保护得很好的那一种。很好，让你想要做什么妈妈都支持的。支持啊，支持他。我甚至我说我不要再念资优班啊，我说老师打我，我理化数学常不及格。但你往艺术方面走，妈妈都没有反对啊。是他从小栽培我学艺术的，让我发现我很喜欢在那个世界里面。对啊，所以就算我在念书的时候，我每个礼拜都会去练舞嘛，跳芭蕾，所以我就觉得很开心。那你怎么会变成当编剧呢？你怎么不去跳舞呢？就是我后来想要成为舞蹈家的时候，就考术科的时候脚受伤啊，就爱喝咖啡啊，整个咖啡壶就是2度灼伤，烫在我的大腿上，就那整个热水烫伤，然后就隔天要考术科就不能考，所以我就拿学科去报戏剧系。难过吗？超级难过的，因为我们那个文化大学的艺术学院啊，一楼就是舞蹈教室，就是舞蹈系的天地，那我们戏剧系是在2楼，那可是我要到2楼会经过1楼啊，每次都听到那个音乐，然后老师在数拍子，and one and two， 脚抬起来往前，棒棒棒棒棒棒 ，gravitate 转圈，你就会听到那个你从小很熟悉的术语。然后那时候我要上学嘛，我还就脚还受伤包纱布，你就一边走，然后他们已经大跳了，你再慢慢走，他们在大跳再慢慢走，你就有点心里的打击很大。就觉得哇，好想跳，我就一边哭一边走那个楼梯到2楼。这真的让你又开始校园主开始，因为你走进了、这个、莎士比亚的世界。哦，莎士比亚的世界。对，然后我开始在很多念文学的人碰到他是痛哭流涕的，因为考试考不过。对对对，没错没错。可是我好开心，我发现哇，莎士比亚的戏剧好丰盛哦。我喜欢那种创作东西，看见演员在演我的东西，你得要有才华啊。你什么时候发现你在文字上有天分？其实我觉得我最早写这个文字，其实我只是忘记我会写，因为我小时候本来一直跳舞嘛，然后一直跳舞学音乐，并不知道说自己会写作，是因为小时候有一个同学发烧，他常常作文比赛就很厉害很强的，那他同学发烧，那老师刚好教室只有几只猫，说哎，青青你去替他的位置，你去比一下，这样子也好。那我说哦，我去比一个，没想到拿到第一名。对啊，老师就说哎，你有写作的这个天赋啊，然后后来就叫我再写看，我又写新诗，又写什么？就我记得写了一个新诗还得奖，是狗儿不说话，然后鸟儿不唱歌，猫儿在睡觉。然后就这个新诗好像就是得奖，成为学校的荣耀这样子，参加全省国小的时候，国小的时候，对啊，自己是那种艺术性格的孩子，对不对？情感很细腻，情感很细腻。好莱坞电影像那个钢琴师，它里面就讲那个钢琴师完全进入他的世界里那个痛苦。其实我看了，我一直在哭，一直在哭。就有时候你会走不出来，你就是走不出来，你就是进去那个世界了，
那你就觉得外面的世界很灰暗很恐怖，然后你就觉得自己荆棘走在荆棘的布满荆棘的森林，你想逃就看不见前面有没有光，然后会觉得呼吸不过来，然后没有人懂你，然后就会告诉他们说，你很想告诉他们说，你们看你们看，前面已经没有道路可以走了，你就常常看见这种景象，然后就会出不来。真的会，因为我觉得写作的人多少他会有一点点忧郁的性格，所以就很呼应你在部落格上面写的那些，因为在外面的战场里面，其实你是要，你可能会被欺负，对，你是要自己征战的，对，然后你要顶得住的。那面对里面在创作那条线路历程，其实又是孤单的。对，我就有一度觉得，因为那时候常常新闻在报道忧郁症，就很怕自己犯忧郁症啊，我就告诉医生我的状况，医生说你没病，他说你没病，你只是太紧张。这个世界污染太多，你看见的东西啊，新闻啊，媒体报道啊，会把你吓得好像真有这么一回事，再加上你自己又是写作的人，对啊。可是你有没有觉得这一段路程，其实你一直在被那你的上帝在带领，他一直在可以好像在跟你讲话，就是说其实你要去挺那种孤单，挺那种风霜，以那个年纪，然后好像以为你可以抓住全世界，可是事实上你如果没有一个带领的话，你这个方向也会偏掉。一直很相信一件事情，就是上帝爸爸一直在照顾我，是因为我妈妈她是一个很虔诚的基督徒，她常常为我祷告，也常常告诉我们说，你什么事情你就要交托交托交托。然后只是我在中间过程当中，因为少年得志啊，都忘记依靠神啊，就觉得说是自己的聪明自己的能力所得到的，都忘记有什么样的力量在背后给你依靠。那从小家庭的这个环境背景，在教会成长嘛，叔叔阿姨啊，牧师啊，都会一直摸你头抱你，那你很喜欢拥抱的感觉，你从小就是在一个很有安全感的环境里面长大。我就觉得教会给的是爱跟包容啦，跟安全感，我觉得很重要。所以我为什么情绪转化的这么快，虽然我会跌倒会 down， 可是因为这些基础打得很好，你还是会相信这世界是良善，因为有上帝的存在，所以它是良善的力量。所以你对这个世界的看法里面的爱啊、信任、希望的存款是够的，所以当外界的这些坏的这些外力来剥削你、来损伤你的时候，其实你被他们支取的这些环境还足够你去回到正面的力量来。没错，所以从小到大其实还是很重要的这种培养，没错。而且我觉得拥抱真的很重要。你一定要常常拥抱你的家人跟朋友还有小孩子，因为你让他得着那种安全感，是你无法想象那个将来的价值有多大，可以支撑他走过多遥远的困苦路。对，当你遇到困难的时候，你就会思考，就会那个拥抱的感觉会回来。他回来的时候，他就会让你能够有力量把你轰撑起来。而且圣经里面不是有365个，这也是就是不要怕嘛，就是所以你可以每天用一个不要怕，没再怕的。然后你就可以收集拥抱，又可以拥有你的力量，那个不要怕的力量，那个转换会很快。先生吗？哎，麻烦你签收一下。找你？你找我干嘛？我又不认识你。因为你是我爸爸。岳青青眼中的世界是个有趣好玩的游乐场，他凭着一股实现梦想的热情，跨足电影圈，当起电影监制，
展开了一段令他始料未及的奇妙旅程。其实在拍的过程当中，我已经隐约的看到导演跟他之间啊，或者是我们的其他的制片啊，好像在财务上面或经费上面已经出现一些短缺，我自己可以感受嘛。那后来有些不好问，你知道，因为毕竟这个已经在进行当中，这其实蛮伤士气的。其实你不管在灯光也好，摄影啊，后制人员，其实他们压力会更大，就是他把心血啊都投入在这时候，但他也没有去计件，比如说工作人员的薪资，或者是演员组的部分，那他默默承担嘛。我都常常虐待自己，安慰他这样的，我说我欠的比你多，那种心情是一般人没有办法理解，人家只会说你为什么欠钱不还人家，我说还不起，还不起为什么要借？那好像我们做事情一点意义都没有，好像我们在做这个事情是多么见不得人一样。我们在做一件有意义的事情，为什么要这么的低声下气呢？我一直常常在讲，我在干什么丢脸的事情吗？我在做伤天害理的事情吗？那种时候，我觉得他那时候心情应该会很难过吧，特别是。很多很多债主上门来要钱，那个东西那个语气有时候是真的把人讲得很不堪的、啊、那个东西很讨厌的，我了解了。其实像岳青青这样的一个没在怕的人，其实在这个路程当中不但是被人剥削，而且你连钱都被人家骗走了，嗯，对不对？所以这些经验其实到你后来还可以支撑你继续做梦，我觉得这还真不容易，而且你梦越做越大、嗯，越做越难收拾，你怎么会去当电影监制、啊、其实我觉得我很感谢陈俊荣大哥，这个以前春晖的春晖电影、嗯、哇，我觉得他很棒。以前我还不认识他的时候，我在小时候我看春晖电影台都很喜欢看他的节目，他会进口欧洲电影啊，什么都是一些很好的节目、嗯、所以我写的剧本的方向其实受到那个电视台的影响很大。然后陈哥就看到我，他就说：“哎，你不是写《等待飞鱼》的编剧吗？我看看你这个新的剧本是什么？你 email 给我，我来看看。”他就一副不屑的样子。我说：“好，你不屑，我就 email 给他。email 给他，他当天晚上看完之后就说，他马上打电话给我：‘青青，你这个电影太，你这个剧本太棒了，拍电视电影太可惜，要拍电影。’是他给我这个梦的种子。嗯嗯。然后说：‘真的吗？拍电影吗？去送辅导金看看。’结果后来就过了400万呢、啊。”我不晓得，对吧？400万是个诱饵吧，因为就不止400万嘛。400万上面的那个钱是从哪里来？陈哥也是一个做梦的可爱的人，他就说600万应该可以拍得掉。我说真的吗？那等于我们有400万，找200万应该很简单啊。哦，就很简单啊。嘿呀，就越拍就开始开拍了，就发现，怎么搞的？一直超支，怎么搞的？然后后来我的制片跟我讲，青青，他说青姐拍电影本来就要这么多钱啊。我说谢姐这个字没有不管用了，你赶快帮我找钱比较管用。然后他就说，可是所以你就本来对财务那个支出，所有的费用什么你不是很清楚细目，对不对？我其实对钱的状态一直都是连存款部那天只剩3000块我才吓到。制片跟我讲说啊，明天要有3万多块买便当，然后什么什么的。我说3万多块还有那个什么油钱啊，他们要报的油钱啊什么的，过路费什么的。干嘛过路费要报啊？然后我就说，他说那是本来就是要报的、啊。我说哦，好好好。然后就说，那我说不能停拍，对不对？他说停拍就惨了。我说对，不能停拍。那我说要3万块，等于后天等于这个礼拜差不多要10几万的费用了。我说我这辈子从来没跟人家借过钱呢。我等于是当天晚上我就去找人家周转那个钱呢，我才有办法给剧组哎。然后又不能让演员让剧组知道，又会没有安全感，他们就会怕那个士气会低落嘛。那我就说怎么办找钱，然后我就到处打电话，然后就喂某某某，他说是啊，怎么样？我说最近好吗？他说好啊。其实你拍电影拍怎么样？我说很好，一切很好啊。他说上映要告诉我，我去买票。我说好啊好啊，好那就这样咯，好，拜拜。重点呢？重点是要跟你借个10万块周转，他
挂掉之后我才讲这句话，哇塞，那再找另外一个人看，哎，某某，我就跟你讲了，他说，哎，姐，你这样很棒啊，你要加油啊，有什么东西我可以挺你，我说真的吗？你可以挺我吗？对啊，哎，我待会要去搭5点的飞机，我们回来再讲，回来再讲，我就又挂掉，又没有讲成，啊，真的是那个心里真难过的，后来就真的。就在打另外一个朋友，非常熟的朋友，编剧朋友，我就问他说：“默默，你能不能借我10万块？”他说：“你干嘛？”我说：“我就老实讲，10万块没有，哎，5万块好不好？5万也好，就转5万。”然后陈哥也有帮我找钱，然后就那天就凑了10几万呐、啊，然后他刚好可以3天用这样子。对，肯定只能拍3天啊。对啊，只能拍3天，然后他们在拍的时候又去找钱啊，真的就是像小魏讲的啦，就到后段你就跟小魏一样，那个时候拍《海角七号》的时候、啊、就拼命在找钱，白天已经是那个工作很辛苦，然后打就是要打气啊，加油啊，我们要一定没有问题的，其实晚上根本问题一堆，你都一直在掉钱，对对，然后我真的很能够体会到小魏现在的状态，所以那时候是一天睡多久、我一天啊睡2到3个小时啦，就而且有时候是睡不着会吓醒的那种，你完全没有办法进入睡眠状态，你一觉得哇！你最后花多少钱拍的那期？1200万。1200万，你看我还等于是400万之后，我还在找800万出来。所以家人的钱也借了，其实我妈不知道，是因为我妈有一个干儿子，他收养的，然后他收养那干儿子，其实在餐厅做生意，我也不好跟他讲，因为我讲我妈就知道。那但是我后来我还是提起勇气跟他说。跟他说投资，我没有跟他讲借钱，我就因为他也是基督徒，我说不管他们有没有偷打瞌睡或者是有没有偷懒过，这些其实我觉得完成的很重要，在这完成的过程当中，电影并不是一个人的成就，而是一个团队的成就，没有摄影师，没有摄助，没有场记，没有这些场务，怎么会有我们，所以我不能欠他们的钱。有一件事真的要警醒，因为我们是基督徒在做事，更不能让人家看见说我们是亏欠的，亏欠别人，然后就说等等等等，我明天要给你，我后天给你，就拖欠1个月2个月，因为我的剧本费被拖欠过，那我也被伤害过，我也拿不到钱过，我知道说我心路历程，知道说那个过程是很伤害的，我打工打了2个月我却没有钱拿，我怎么去给我妈妈钱，给我老婆钱，或是付房租，因为工作人员要付房租啊，所以我就觉得这个我就跟神祷告，不能亏欠他们，真的拜托帮忙一下。那是什么支持你一直往下走嘞、我有个习惯，我很会祷告，就是我很爱祷告，就是我从小到大的习惯是我妈妈教我说，你遇到任何事情，你就是说求主耶稣帮助我，然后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门。就是我常常就是会用这个武器啦。他说你有一把很棒的那个宝剑，那个宝剑就是祷告的力量。妈妈教我的，只要你遇到困难，你就把宝剑打开，奉耶稣基督的名砍断那不好的事情，然后去祷告那好的事情进来，世界就更美好了。他们一直跟我讲世界是美好的，所以我就祷告啊。当下他在抱住我的那个温暖的程度，那个温度，那个体温，我依稀到现在还能够感受，因为我本来是冷却的，他本来也是冷却的，可是透过这场电影，每个人都回来了，回温了。勇于尝试的岳青青近来开始体验骑单车的奔驰快感，即使天空飘着雨丝，他仍凭着信心快乐前行，就像是他一路上在传播圈所经历的风雨，他不但没有畏惧退缩，反而坚定地相信雨停之后就会看见天空挂着美丽的彩虹。像我们在找钱，我们在需求钱的时候，他自己也负债一大堆啊，可是他在帮我找钱啊，你不觉得很奇怪吗？他自己也需要钱啊，可是他替我找钱啊，就是他会陪你，陪他知道你现在遇到的困难是大的，而且是马上怎么
马上要解决的，他会陪你，甚至那时候陪我们去找很多的老板啊，找很多可能的投资者这样子啊。那我觉得这一点是我觉得蛮难得在这个圈子里面可以看到的，就是大部分都会安慰你一下，就叫你加油，可是没有人愿意陪你走过那一段。我觉得他是一个会陪你，而且会不是说只有口头上说说这样，他们会行动的，会用行动去陪伴的。我觉得还蛮感谢的。我做 Love Life 计划，然后我才知道，我其实在做拍电影的时候是当实习。实习你要怎么去面对这样的事件，病童这样的折磨，然后你会同理心去看到家庭这样的感受。那我在做 Love Life 的时候，我就突然回想说，哇，上帝真的是有安排了。那安排是让我至少在做 Love Life 的时候，你已经有一个角色，或者你已经知道该怎么开始跟他们聊天，或者亲近他们。那这都要多亏一个好的编剧。我跟他认识的时候，我那时候是北市商高职，然后他是华裔嘛，后来他考上大学，后来考上大学，然后又念研究所，然后又就是总觉得他一直在进步，一直在成长，一直在上进，我就觉得说，那我不能停留在学高职的学历啊，应该再去念书，我就跑去念二专，后来又跑去念二技，就是因为这样子，我有这么上进的朋友，所以。我自己会觉得不能落后太多。太热情的时候，把这个圈子当作一个创作的完全创作的环境，你反而失去了那个你保护自己的能力了。啊，那你这个，可是话讲回来，青青如果说什么事都开始像一般的生意人之后，他就不是青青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是个矛盾的事情。我们很希望他继续保持他这样纯真的一个 colorful 的个性，那同时。也许我们做朋友的可以帮他注意一下吧，就他这样子没关系，你合约给我看一下，我帮你看一下，这样子。这个奇妙的旅程走下来，嗯，真的是让你跟黑人都走了一趟奇妙的旅程。真的，虽然说这个奇妙的旅程最后还是没有打平，没有打平，对不对？所以他并没有，就是上映之后并没有纾解你的财务压力嘛，就是票房没办法去 cover。可是我那个票房是。神很恩待我们那个票房是在那一个所有国片里面，那一年国片里面最好的，其他国片就是7万下档，20万下档，10几万下档，我们那奇妙旅程还有300多万呢。其实当下你在那个财务的困境里面，其实你还没有看到数点后面的好处的时候，你自己是有一点失望的，走到了美国去展开了一趟你的旅程，对不对？对，其实我那时候就是有点逃避，就觉得拍什么福音电影啊，是不是我搞错了上帝的命定？这是我祷告的时候，上帝给我的启示是错的，因为奇妙旅程是祷告来的，是做梦梦到的。那个剧情是做梦梦到了一个小孩子一直在找爸爸的故事，然后就隔天就怎么有这个故事呢？就把它写下来，然后花了几天的时间把剧本完成嘛，然后就觉得这个是不是搞错上帝的旨意啊？所以就是说，会不会像以前那样，就是依靠自己聪明去做的事情，对不对啊？然后就跑去美国，就是休息啊，然后逃避啊，在美国教会过生活，想要把这一切就是，反正就很想叫所有的人就 leave me alone， 让我自己一个人。可到那边去的时候，刚好是当地的媒体认识我，他是我学长，主持人，他说：“青青，你来上我们的节目，在美国电视台。”我上了之后。结果那个电视台是他们那个有史以来收视率最高的，然后我们就觉得很惊讶，然后 call in 满线，然后其中有一个观众 call in 进来说：“你就是青青了，我跟你讲，我在长荣飞机上看到奇妙旅程，我哭到不行我还决定怎样去推展这部电影。”他说：“你们要不要在旧金山放映？在旧金山放映一定有很多人得着。”我说：“怎么会这样？”结果那边的刚好教会的那个弟兄姊妹就是。跟电视台要了我的电话，美国电话，他们就开始跟我联系说：“真的来放，我们正在办 event 来放。”没想到来了快3000人呢！哇，我们办3场，然后来了快3000人，我们吓一跳只是一个放映奇妙旅程，在那边放映，然后放映完之后做黑人跟我的分享而已。可是我原本已经想说放映完之后好了，那也结束了我的奇妙旅程，我也算是 finish 了电影工作。我想说可能搞不好10年以后有机会再回来吧。这样子，就有点想放弃了。其实也没有
没有那个热情啊，讲真的。没想到突然之间 ，event 办完之后，我跟黑人在签名会的过程当中，有个小女孩从人群中冲出来抱住我。她一抱我之后，我就讲，这个美国的粉丝也太热情了，我就 hold 住，被 hold 住。然后黑人也傻眼这样看我，他就说：“谢谢你们救了我。”他说，因为他今天本来要结束自己的生命，要去自杀。他想说，那个因为这个是一个 event 还不错，黑人又来带家人跟他一起在这边参加了一场活动之后，他就想去死了。我说为什么？他说医生宣布他有脑瘤，活不到一年。他就说他不想要变丑才走，他想要自杀再走。他说没想到我跟黑人在台上讲的话，好像是上帝透过我们对他说的话。神爱你，珍爱生命 ，Love Life， 不要放弃。因为有许多癌症病童，他已经知道自己生病了，还继续的每天的快乐的活着。他们都已经这样，你为什么要浪费那个生命？为什么要自杀？你知道那个当下他在抱住我的那个温暖的程度，那个温度，那个体温，我依稀到现在还能够感受。因为我本来是冷却的，他本来也是冷却的，可是透过这场电影，每个人都回来了，回温了，而且透过他冷却的体温碰触了我的体温，那个热度急升而上，那个爱突然撞到我的心里，有一个声音进来说：“月青青，你在干什么？你为什么要放弃？你看看你眼前这个人，若是你放弃，怎么会有他的存在？他怎么可能继续走下去？”我跟黑人整个吓到，就觉得我们其实在做好像在宣传，在媒体宣教工作，可是我们却忘记说，当初我们是真的是为了要把爱传递出去才拍这部电影的。因为我在剧本讲到癌症病童去找爸爸的故事嘛，他连到他最后的一刻都不放弃了，你们为什么要放弃呢？结果也是因为这部电影，使得黑人在龙总九三病房有负担。对，他继续的，他对着所有的观众讲说，因为他拍了《奇妙的旅程》，导致他现在对这份负担有非常强烈的要去付出执行这个行动。那你就觉得说，其实人的力量很小，不管是我剧本的诞生的那一刻起，你根本就没有办法想象一套剧本的诞生它后面所带出的效果有多大。没错，你从来都不曾够去用人的思想去想这些事情，你无法测度上帝的作为。没错，其实不只是你自己走了一趟奇妙的旅程，黑人也走了一趟奇妙的旅程。在拍摄的过程里面，其实不断在找爸爸的那个孩子，其实也好像是他一直在走的那个路。 对，在这个书里面，其实没错，我们在访问这个黑人的时候，他也曾经提到过，其实人一直在追寻，但是在生命当中有多少值得珍惜跟盼望的生命，对，能够呼吸，对，能够人就存在着，就是一种祝福。所以没有想自杀，没有想放弃，没有放弃的权利的。没错，而且爱真的是，我是觉得常常就说为什么要把爱放在口中，可是你知道那种爱是无形的，是很美的，就像风一样，你抓不到它，可是你能够感觉它在。所以爱是没有办法让你看见，但是它就像风一样，就是存在，而且它可能会有温度的，而且它会把那个温度感染给你。对啊，对不对？对啊，它是可以传递的。对，像这个奇妙旅程诞生，它是无限延伸它的爱，包括黑人在推动这个 Love Light 的时候的一个活动，我这个书里面也有写到啦，还有这个小女孩为什么冲出来拥抱我们，书里面也有提到。那当黑人去做 Love Light 这个活动的时候，你看响应了多少艺人，对，响应多少这个圈内的朋友们共襄盛举，只是一本微不足道的薄薄的几页子《奇妙旅程》的剧本，开启了这个开始，能延伸到后面，你就看到哇，上帝的恩典满满哎。所以就算票房只有300万，可能我们可能它的价值已经超过3亿、30亿。没错，对啊，所以又让你继续勇敢往前走咯。
没错啊，就继续现在又有一部电影了。对啊，继续下一部电影呢。嗯，对啊，要去筹备，叫做《真爱奇迹》。真爱奇迹 ，I can。嗯嗯，奇妙旅程是 I wish 嘛，是小男孩的愿望嘛。那《真爱奇迹》是 I can， 是讲跑步小男孩的一个，还有一个拉小提琴的一个男主角的故事，就是说我做得到，就算他们生病了，然后曾经被遗弃过，但他们还是做得到，所以 I wish I can 呀、yeah。 然后你跟你的这个相知相惜的好朋友魏德胜小魏是还要成立一个基金会哦，是他想要成立一个台湾特有种要寻找特有种的人，他就是特有种，你继续往下走，他每天都在破纪录啊。那这个台湾特有种就是说，讲到这名字就很好笑。他说：“哎，欣欣，我跟你讲，我们这成立的台湾特有种基金会，将来怎样怎样怎样啊，扶持一些电影人啊，哦，那有一些就是可以跟新闻局合作啊。但是我们这个是民间发起的，真正的电影人做过的、有经验的来去做这个，而且能够把一些好的剧本来去完成这样子。”他真的很好笑。我说：“你真的是特有种哎，你每天都在破纪录。”你们其实有一个看见，你们就说这个梦想不是为了你们的名跟利了，因为那些都已经走过了，走过那不重要，走过了，对啊，那个真的钱再多又怎样，不是穷的只剩下钱，你们要把那个希望放在每一个观众的心里。对啊，今天我们最后跟你的观众讲几句话好不好？我是想说跟观众朋友讲，无论我们怎么跌倒，怎么辛苦，遇到任何的挫折，恨能挑起一切的争端，但是唯一的爱能遮掩一切的过犯，所以你心中有爱，你就会有期盼，你就会有未来。嗯，其实我在知道晶晶的梦想的时候我非常感动，因为这三部曲 I wish I can I do， 我不知道你在走到哪一个阶段，但是不管你现在是不是生病，还是你走到人生的什么样的一个困境，even包括我自己现在，我都还是有很多没有办法去完成的梦想，觉得我能吗？I wish， 我曾经希望过，可是我可以吗？我可以去做吗？后面的勇气在哪里呢？今天你看到了岳晶晶的故事，梦想使一个人伟大，中间挫折是一定有的，但不要忘了，就是因为挫折才让这个方向，让这个勇敢变得更有意义，勇敢的去追寻你的梦想吧。但是千万不要忘了要牵着上帝的手，让他带着你一起去飞翔。各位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孙越。这个岳晶晶，小小年纪，大大的名气，真的很有意思。他会很多，啊，刚刚他自己的见证已经都说过了。但是我觉得很有意思，他说，这个喜乐是神给的，不是世界给的。世界给的什么？我们要追求，我要怎么样？我要怎么样？我要怎么样？你看到了吗？在你所知道的那些有钱的人生间，未必他们喜乐。而岳晶晶，就算他吃亏，他会想到妈妈，这位基督徒，告诉他，吃亏没有关系，你帮助别人，你吃亏自己忍下，这是多大的爱呀！唯有深渊在我，我必报应，这样的一个圣经的一个基础，没有办法会做到的。自己可以饶恕人，自己可以帮助人，而且他们会有那个要成立那个特有种啊基金会，真的是了不起。亲爱的朋友，我知道从事艺术工作的人很多，自由的工作者很多，要不要在这时候我们借着叶青青姊妹，我们一起低头做个祷告。天父，高兴的在这里，因为叶青青姊妹这位岳姊妹的这个见证，我们在这里可以告诉很多的人，主啊，真的有你，我们就自己心宽，我们自己就可以知道我们有生命的方向，我们知道我们经历各样的事情中间，我们就不会埋怨。主，我也为那些自由工作者，
无论他是从事艺术工作，从事其他的工作，主也求你帮助他们，让他们借着月清清姊妹他的见证，打开自己心，去接受主耶稣，成为他们的主，成为他们生命的主，成为他们家庭的主。主恭敬的这样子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大家都知道哦，电影好看，我可是不知道拍电影的辛劳啊。岳清清说过了，他跟这个魏德圣导演这两位，他们经历了很多事情，借了很多的债务，目的是什么？要把好的作品拿出来，不是为了赚钱。朋友，最美的最好的东西都来自上帝，愿上帝赐福你。